燃番剧场燃番了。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和阅文集团联合出品的有声剧《我绑架了时间线》，改编自起点中文网同名小说，作者一刀斩斩斩，由影轩剧社倾情制作，欢迎订阅。第359集。为了解决这个问题，琥珀高层将每个月拿到的灵性资源中的一部分用于帮助研究员保养身体。各种低端灵性材料在餐厅内几乎做到了不限量供应。这一步的效果拔群，许多研究员通宵达旦之后，吃一些灵性食材，很快又能精力充沛地投入到研究中。但在迷雾之主彻底掌控琥珀研究院之后，情况发生了改变。迷雾之主不同于夜影族，他不需要利用琥珀研究院的研发能力来帮助自己发展，将灵材浪费在科研人员身上，他觉得太过浪费了。于是他将餐饮上的灵性食材供应量砍去了 90%， 改为了限量供应，并且是每个研究员每周配额使用。这也是琥珀餐厅内的伙食质量大幅度下降的原因。天地灵气滋养下生长的灵性美食，显然比现代流水线生产出来的美食更加美味。对于琥珀研究院内的吃货来说，无疑是一个沉重的打击。花了半个小时吃完了餐盘里的食物，风起拿起了摆放在餐盘里的豆奶，一饮而尽。起身离开座位之后，他径直回到了房间。二小时后，琥珀总部广场，各大城市到来的记者被安排在了广场两侧的座椅上。当风奇的身影浮现，全场灯光闪烁，快门声不断的响起。来到左位坐下，他望向了前方黑压压一片的记者。此时距离首轮功法测试结果出炉只有5分钟时间了。这次问询会的第一个环节是查看整合后的评价结果。风奇在这时转头望向了身后还在倒计时的大屏幕。时间快速流逝，喧嚣声在倒计时10秒开始的时候逐渐平息了。当倒计时结束，大屏幕上收到了第一份测评报告。银河研究院血肉剂测评，首轮测评结果完美。参与测评部门：功法研究部、功法测试部、功法模拟部、人体构造研究部、虚拟技术测评部、术法研究二部。主测评员：银河研究院功法副主任李周。看到银河研究院发来的测评结果是完美，前方记者区一片哗然，快门声此刻近乎连在了一起。对于这个评价，风奇并未感到意外。如果人类能检测出血肉剂的问题，就不会有迷雾之主在未来打响指这件事儿。从另一个角度来看，老王为了破解血肉剂已经努力了好几条时间线了，但进展始终缓慢，距离真正的破解还是遥遥无期。可见迷雾之主从血石上推演出来的血肉剂远不是人类现代修炼学技术能够轻易看穿的。这时屏幕上出现了第二份首轮评测报告，这份报告来自于胜利研究院，检测结果没有出乎他的意外，依旧是完美评价。身为主测评员的胜利研究院副院长更是在点评上对这门功法写了300字的赞美。伴随着一份份评测报告发来，场面彻底沸腾，各大直播间里观看现场直播的观众更是为之疯狂。最初他们对媒体宣传的内容啊，还是有些怀疑的，但现在他们心底的顾虑被彻底打消了。这些报告全都来自于权威顶级功法研究院，且每一个研究院都给出了完美的评价。此时各大直播间里弹幕挤满了屏幕。还没看到各大研究院的评测结果前，我对血肉剂保持怀疑态度，毕竟网络传得太玄乎了，事实证明是我眼界小了。风起牛逼，不说了，风起牛逼就完事儿了。这注定是被载入史册的一天，没想到我能亲眼见证。
在网络上看直播也算是亲眼见证吧。首轮测评结果出来了，一年内能正式推出吗？好期待血肉计正式上线的那一天啊，到时候我一定尝试修炼一番，甚至已经在考虑往后主修炼血肉计了。参与首轮评测的机构一共有38家，其中权威顶级功法机构有8家，他们都给出了完美评价。此时问询会进入到了第二个环节，记者提问。第一个站起来的是胜利城的官方代表记者，他在这时望向风起微笑着询问道：风老师，请问您研发血肉计的灵感来自于哪里？面对询问，风起淡定地点头：当年在星城学府任教期间，总想着研发一门能够推动现代修炼学发展现状的超级功法，血肉计正是在那个时候有了初步的灵感。女记者当即点头，随后继续询问道：当初你选择退学就是为了研发血肉计吗？是啊，在星城学府任教期间总有琐事，让我无法集中精力来研发血肉计，索性放弃教师职务专心研究。女记者在这时坐下，来自岭东学府的记者在这时站起身来：风起学长，我与您一样来自星辰学府，是您的学弟，在星辰学府的日子里一直都有听闻您的传说，我想问您怎么看外界称呼你为明日之星这件事？不敢当，我只是想专心搞研究。问询会持续了两个小时，面对提问，风起都以微笑应对，谦虚地讲出了早已想好的答案。这场问询会除了为血肉计造势扩大影响力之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为他造人设，然后将人们对他的印象逐步往神的方向推动。首轮测试结果公布的问询会只是造神计划的第一个环节，接下来迷雾之主还会操控舆论展开后续的计划。每一个计划环节之中，迷雾之主都要让世人对他感到折服，也只有一次次的内心冲击才能让世人对他的印象发生变化。计划的最后，迷雾之主会以琥珀研究院的名义宣布给他建立一座神像，如果计划成功，只需要有部分人成为他的信徒，他就能有源源不断的信仰之力。用迷雾之主的话说，奇迹手环只要用对了方式，效果或许比他体内的血石会更好。甚至迷雾之主还开玩笑说，他未来的高度或许比自己还高。对此风气的心中没底儿，如果这条牺牲线真能够顺顺利利，那他不是能与另一个自己相见了？问询会议结束之后，风气的生活回归了正轨，现在外界的舆论逐步发酵，血肉计的热度稳步上升，他也成了外界关注的重点，一切都在往迷雾之主规划的方向发展。这天清晨，天还蒙蒙亮，外面乌云低压，下着绵绵细雨，琥珀基地的南大门在这天难得的敞开了，基地外卡车长龙顺着主道依次通过大门的安检进入了琥珀基地内，开往琥珀仓库的方向。琥珀研究院的仓库位于基地的后方，四周被特殊金属浇筑的围墙包裹，沿途还设有三道用于检测生命波动的仪器关卡，仓库外配有30人的值岗小队，24小时巡逻，每8小时轮换一班。此时风息正站在仓库的围墙外，目光注视着从远处行驶而来的运输车辆，他也在这时转头望向了站在一旁的助理，朝他点了点头。助理是被降服后的夜影族成员之一，现在的名字叫叶老二。他在这时转身面向了金属围墙，伸手在围墙屏幕上输入了一长串的密码，地面颤抖间，金属围墙缓缓地陷入了地下，紧接着仓库像是红警中的激励车那般快速延伸展开。片刻间，激励仓库中心处升起了一座通往地底仓库的升降牌，运输车队也在这时停靠在了仓库外。开始统计资源吧，风奇在这时开口道。站在他身后的琥珀下属战团的成员听闻，纷纷上前开始帮忙卸货，卸下来的货柜都会被打开进行资源清点，
清点的方式倒是十分简便，只要拿出扫描仪器扫一圈即可。科技研究院制作的检测仪器能够自动归类记录货柜内的资源情况。此时方琦手上的平板列表清单上的资源数量正在不断的增加，仪器扫描到的零材都会同步显示在他手中的平板上，这是他每个月一次需要亲自监督负责的资源清点环节。